叫女儿就是 Ellie， 然后两岁半，然后她是狮子座，狮子座，嗯，狮子座不好带哦，啊，因为我没有什么遇过狮子座，所以我比较不了解狮子座怎么样。然后结果狮子座怎么样？怎样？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白天一个人，晚上一个人。哎呦，因为我各种方式都用过，然后呢，就是他真的是太。有活力了，对，然后可能晚上就是比较前面吧，哦，对，哦，对，然后这个前面睡不好，对，睡不好，他就是一直就是他从十个月九个月开始没有一次睡过夜过，他已经两岁半哦，没有睡过夜过，哦，对 ，Riley 也是这一种，狮子座啊，也是狮子座，千万不要生狮子座，啊，是这样吗？对，我想说。因为我是一直是很好动，是不是？可通常是越来越稳定会睡过夜，可他是十个月之后反而不睡过夜。对对对，那真的要考虑先去收精一下。我试过，我还烧过那个什么艾草，结果对艾草我有试过，他就是都没有。算命的就说你们家有很多小朋友会干扰到妹妹，然后我就烧了之后，你知道那天他做梦就说啊，你们要去哪里啊？但他依然不睡觉，那阵子啊，现在好了，这是没有到这样子了。我说爱情还有分，爱情还有，对啊，因为他有一次是很夸张，我隔天是有工作，然后说因为我一定要我陪他睡觉，他就 OK， 可是他就没有什么摸哪里摸哪里什么，他只有摸自己的棉被这样，那还是很简单，对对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棉被这样，可是他就是一定要我要妈妈，我要妈妈，然后他就可能因为平常也是大概起来三四次。或者是三次，三次是基本的。然后我觉得哦，就是起来哭一下抱抱。嗯，然后到时候后面就是因为他开始讲话了，所以他就说我要妈妈抱抱什么，很爱抱抱，就一定要就我已经刚睡醒，没有肌肉都没有力气了，然后就要抱抱，然后就晃一下，然后回来再躺着。然后就是已经是三四次，就是哦，平常也差不多这样。结果后面就几乎每小时起来，然后什么到后面就二十分钟就起来，我基本上就是已经躺着没办法睡觉，我是不熟哎，对，熟，然后好像感觉是他一直做梦啊，或者是突然就是什么，或者是不要，或者是什么，就是这样一直起来，或者是讲梦话，那是讲梦话啊，对他会讲梦话，枕头都，可你抱着他还是没办法安稳睡吗？他会，可以，但是就是要抱嘛，对，就是很缺安全感那种，对啊。我就陪睡啊，可是他已经知道我在旁边，还是一直起来，他要抱着，对，抱着，那我也不没办法抱着让他睡，我如果坐下来哦，他说起来，一直起来，其实大部分是抱着没错，可是我们后来也是想要调整那个睡眠的一些习惯，所以就是也是就是方的啊，然后对都有试过，没有用，没有用，但是他真的是好难。就是好难要再调回来，有点难带那个晚上的，还哭了一个小时，对，他持续哭，然后不是只是这样哭，他是那种很愤怒的，对，哭到脸色发白，对对，然后就是蹦蹦蹦，什么都来。医学上来讲，就是说四十分钟应该都还合理，但如果真的超过一个小时，对，因为适度的哭是对心肺是好的。那超过四十分钟要什么？看医生了吗？也不会，如果他脸已经发紫，要赶快去把他抱起来。对，就是怕出事嘛。然后已经很大声，有的会自残，会弄自己。哎呦，对，怎么办？然后他其实基本上是同样的问题，他是太黏到我，所以就是我去哪里都要跟，或者是就是他现在在哪里都没有来，那现在怎么办？去学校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那你自己怎么办呢？你的人生出口就不能叫这样，我的出口不能让事情越来越严重啊！就是来录音，恭喜你，就是感觉跳脱了，我就做自己啊，就因为我就当妈妈之后，很多事情都要配合小朋友，然后就是往小朋友方向想。那很多人都就是到后面就感觉是哎，妈妈好像忘记自己这样子，那就是到后面就是自己录影也好，或者是我经营品牌也好，就是自己的工作的时候，其实我的活力就是回来了，就是好像本来是腰伤背痛，就工作的时候哎，好像就是活过来了那种感觉。对，米琴是牡羊座，对，所以。Lydia 也是这一组哦，开创这一组真的要保有。哎呦，我刚开创业了，是啊，恭喜恭喜恭喜！谢谢谢。